到快递里拿那么的桂园附近那东西去吧。没钱，没手机码没有。你那个手机上去不拿着。那正好我拿刘源一个快递的，拿快递去。哪儿？就在中通那哈。你拿去？我拿去去。那你拿那么去。走。你今儿没来的？往前走个，上哪儿等他去？啊。我寻思你没来的妮儿啊。我来了，我还说这会儿你妮儿没来的。我来了。23，他盘子吧打是要打呼噜，不叫一个了5个是要打呼噜，然后他就要23，再好像听不着了吧？哎，不知道呢。哎呀，热了棉花袍都行啊，还23。棉花袍你万一进去了呢？棉花袍是进去了，进去是。俺爸爸打呼噜，他再后听不着俺爸爸打呼噜了吧？他这一打呼噜，哎呀，孩子们都睡不好。那这也睡不着，这也用不着了。刚回去啊，回去再用啊。几个？我这是吗？是放耳塞的。嘛呀的耳塞？我看。他都是。哦，塞耳朵的，他是这进不去呢，耳朵的。好上边拿吧。给睡了带这睡觉带点。这冷是硬的那样，软乎点。他也快怕呢，输的时候重新分宿舍，他宿舍里再有打呼噜。对，他那高一可都有一个热压缩呼噜的，小皮妮儿啊，冷软和啊。对，人嘛好上边捏吧。冷软和，干什么？那回去了，回去了。回去了。我都塞住了。哦。别使上去那上的液。他那时候大，我好给你免了。要塞住了睡觉，从哪儿？你俩睡觉，咱塞住了眼睡觉。啊，我都害怕这个。用力劲太大，娘，他给你免了。他使上去呢。塞一点就行，你们啊。那么大钉子往这你这劲儿的行。不是呗？他可以拿水泡上去。别使上禁止。哎，都这样的，听了吧？你读俩车都是看听了吧？大力眼他肯定能听着的。打呼噜不嗷嗷的。我把打呼噜嗷嗷的吗？圆圆。嗷嗷的吗？不行。他那一虚能把他吵醒3回，你现在吗？要水也都这么大，咱们泡不开啊。你看是吧？有点低。那我水。水可能比刚才都大。比刚才大点了。他一会儿自个儿会变回来的。学校里就想着。他出去有一个打呼噜的嘛，听不着啊。把倒嘞。把倒音小哈，你这摇篮3个音都管事儿。娃娃呀。我给挠子呀。哪个都漏啊？小豆面这一回一个，捏完一塞。你忘了过年我放炮，我叫你使它塞过来是吧？听不着响。听着了吧？哪个不要离开这儿？到这咱出去了。给老姐你还睡觉，还谁有门看？关上吧。说这大音咱听不着呢，不麻烦。